云端应用时代来临，数位网络摄影机应用大增，也带动了采富前三季的业绩出色。法人预估采富前三季 EPS 可以达到3.3。采富是认为呢，后市第四季的业绩可以优于第三季，单季 EPS 有机会超过4.5，而且明年在产品出货持续攀高之下，预估明年的业绩会比今年好 ，EPS 还会上看5块钱。